HTML 网页程式设计入门，超连结、图片、音效与影片。同学们，大家好，我是冠廷老师。那今天我们要来讲讲多媒体档案在网页设计上的应用。那首先我们要来讲讲路径的表示方式。那路径分为绝对路径和相对路径。首先我们来讲绝对路径。绝对路径通常运用在要设定的页面档案位于网络上，因此只要直接指定网址即可。因为这个位置并不会因为目前的页面位置改变而有所影响，所以称为绝对路径。例如要指定图片原处的档案为网络上的图片，格式是下面这个样子。它会有个 img 的标签，然后后面会有 src， 然后后面是网址的档案位置。那相对路径的话，通常运用在要设定的档案位于本地，那就是跟目前的网页有相对的关系，就是我可能放在同一层资料夹，或者是资料夹里面中的资料夹，或是资料夹的外面。那所以就会有下面这几种不同的状况。那首先我们先讲同层资料夹。如果要连接的网页与档案在同一个资料夹中，那在指定位置的时候，只要输入档案的名称就可以了。所以像右图 a.html 与 a.jpg， 它在相同的资料夹中，所以要在 a.html 中加入 a.jpg 的语法，就会是下面这个样子。直接打上 a.jpg 的档案名称就可以了。第二个是在上层资料夹的话，如果要连接的网页与档案位于上层资料夹中，那在指定位置的时候，需要在前面加上点点斜线，再输入档案名称。那若连接的档案是再更上一层的话，就是输入点点斜线点点斜线，那就以此类推。那可以看到像右边这张图 a.jpg 在 b.html 的上一层资料夹中，所以要在 b.html 加入 a.jpg 的语法，就是要打点点斜线 a.jpg。那 a.jpg 在 c.html 的上一层资料夹中，所以要在 c.html 加入 a.jpg 的语法，就是点点斜线点点斜线 a.jpg。最后一个在下层资料夹中，如果要连接的网页与档案位于下一层的资料夹中，那我们要指定位置的时候，只要在前面加上下层资料夹的名称，再输入档案名称就可以了。所以像下面这张图，我们可以看到 b.jpg 在 a.html 的下层 images 的资料夹里，所以要在 a.html 加入 b.jpg 的语法，就是打 images， 然后斜线 b.jpg。接着我们讲到超连结。那超连结要用 A 元素来设定，它可以在网页的文字、图片等元素上加入连结设定，让浏览者点击后会被导引到指定的位置。那格式是这样的，它可能中间会有一段文字或其他内容，那它是用 A 元素包起来的。那它会指定说它的网址是到哪里去。那这个范例呢是一个台北市立大同高中文字，那我要指定它的超连结到学校的网站。那 A 的元素就会有下面这些属性。那第一个是 href， 那它就是指定它的 URL 网址或书签，基本上这一个是一定会用到的。接着是 target， 那 target 常用的会是 blank 这个属性值。那这属性值呢，它会让这个连结在新视窗开启。那其他还有像是显示在副框，还有显示在本页，或者是覆盖整个页框。然后就是还有下面这几个属性，也是 A 元素会用到的一些属性。那这个是可以自由设定的。那接着讲说 href 超连结的网址，那可以连接到哪些内容？那第一个是像可能会连接到自己网站的另外一个页面，那我就直接打上那个档案名称就可以了。然后就是连接到自己网站其他目录的页面，
那就是像刚才前面讲的路径，我就直接打说那个网页的页面在哪个路径底下，然后再打它的档案名称。那第三个是连接到外部的网站，那这种呢就是直接打网址就可以了。那连接到同页或是他页的书签，那它会打一个井字号，然后后面打上要连接到的地方，那或者是打档案名称后再打上井字号，再打要连接到的地方。那这个后面会有实例来做这个说明。那最后一个是连接到 email， 那 email 的话，我要前面打上一个 mail to， 然后再一个冒号，后面就是 email 地址。那我也可以在后面加上一个问号 subject， 那这就是我的信件标题，叫做有问题请教。那你点了这个按钮之后呢，它就会自动帮你开你电脑上面的寄送邮件的程式，然后它会自动帮你加上主旨是有问题请教。再来是图片的部分，那 HTML 能够支援常用的图片格式，就是像是 JPG、PNG 或 GIF 档。那这里我有列个表格来说明这几个档案。那第一个 JPG 呢，它的色彩数值是全彩的，所以它全部的颜色都支援。那 PNG 也是全彩的，那它还多了背景可以透明，然后还有一个支援动画。可为什么这里会有一个这里的颜色会比较淡呢？这是因为 PNG 的动画到现在还没有算是很普及，不管是在制作啦，或者是浏览器支援的部分。所以一般会用到动画的话，基本都会用 GIF。但 GIF 的缺点是它只有256个颜色，那它背景一样是可以透明的。那图片的话，我们要用 IMG 的标签来做设定，那它是单一元素，所以不会有东西包起来。那格式就是 IMG， 然后直接后面是档案位置。那这是一个范例，我要显示123.jpg 的图片。那它属性会有下面几个，第一个一样是图片档案位置，然后可以指定它的宽度跟高度，那它预设单位是像素，你也可以换成其他的单位，只是就后面要加上单位就对了。那最后一个是 LT， 那它是说明文字，那它在图片能显示的时候它不会显示，但是还是可以打，因为就是说可能有时候图片显示不出来，那它就会显示说明文字。那再来是音效，那 Audio 元素它是 HTML5 中特有的元素，它是一个容器元素，那它可以让那个音效档加入。那它的格式有两种，那第一种格式它可以放好几个档案，那第二种格式的话只能放一个档案。一般我们会放第一种的格式，那因为它可以放好几个档案，我们就可以放一样的音档，但是不同的档案，然后看浏览器可以支援哪个，它就会显示出哪一个，它不会全部都显示，它会找一个它可以显示的，那它就会显示出来。所以这样子来说，我就可以放好几个不同类型的档案，然后就不用顾虑到说，哪些浏览器可以显示，哪些浏览器不能显示。然后这一页是音效的元素，那第一个是 Controls， 那它是为音效加上播放、暂停、音量的，就是下面会有一个控制条。那这个就看你要不要加，因为你加的话它才会显示在网页上面，没有的话它就会你在网页的内容中是看不到的。那这个时候你可能就要做一些指定的动作，让它可以在某些动作的时候会播放，或者是说一载入页面的时候它就会自动播放。那自动播放就是第二个元素，就 Auto Play。那你加上的话，它就会你打开那个页面它就自己播放了。那还有一个是 Loop， 那它是循环播放，就播完以后它就再播，一直播一直播。那然后是 Mute， 那这个是静音模式。然后这下面还有一个 Preload， 那这后面还有3种属性值。那第一个是不设定，那它是按下按钮的时候才会载入音效档。那第二个是 Auto， 那它就是无论是否按按钮它都会载入音效档案。那第三个是 Metadata，
那就是它会载入音效档案的资料，就是像是播放进度啊、列表或者是音效的长度。那就刚才有讲到 source 的元素，那它可以设定多个音效档的来源，所以这是在不同浏览器的时候，它可以辨别说它支援哪些音效格式，那它会用它第一个可以使用的音效格式。那它常用属性就会有下面这几个，就是 src 就是档案路径，那 type 呢就是设定说这些音效档案类型是什么，例如 MP3 啊或者是 WAV 等等。最后我们要讲影片的部分 ，video 元素它也是 HTML5 中特有的元素，那它一样是容器元素，那使用在影片档的加入。那格式跟 audio 一样，分为就是里面会有好几个 source 啊，或者是只有单一的档案。那它范例就像下面这样子，那我就是会有一个里面会有包含123.mp4 啊，或者是123.webm 这两个档案。那影片的元素跟音效差不多，那主要是多了影片的宽度跟高度，那它的单位一样是用像素，那你也可以自己指定你要的单位，只是你如果只打数字的话，它是用像素来做单位。那影片一样也可以设定多个影片档的来源，那一样就是让浏览器判断说它可以支援的影片格式。那就是可以设定说它是 MP4 啊，或者是 WebM 啊，或者是 OGG。那最后我们就用我写好的一个网页来跟各位就是介绍上面这些讲过的内容。好，那这是我做好的一个网页，然后可以看到说上面有一些图片跟文字。那第一个是看到上面这个台北市立大同高中的图片。那我有设定超连结，就是我点这个图片，它会连到学校的网站，然后点下去看看，然后就会开学校的网站。对，那这个看程式码的地方，就可以看到说，这边我先显示一个刚才的学校的图片，然后外面再包上了一个 A 的标签，然后指定它的网址是连到学校的网站。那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1、2、3、4、5个超链接。那上面写的到第一个区块、第二个区块、第三个、第四个，这就是刚才讲的，就连到网页里面的书签的方式。这不是直接连到一个网页，它是直接连到网页的区块。那你看到这里是第一个区块、第二个区块、第三个、第四个，总共有4个区块。那可以看到在程式码的地方，就是我有用 div 的标签包出了4个区块。那我后面就是要把它命名它的 ID 是 block one。那在这边的 A 的标签里面，我就可以指定说要到井字号 block one 的地方，或是 block two。那我这边按到第二个区块的话，它就会直接跳到第二个区块这边来。然后还有一个是寄信给老师，那这边就是刚刚有提到的 mail to 的那个属性值，那我们就可以用 mail to 后面加上信箱，这样点下去的话就可以直接寄信了。那最后的话就后面提到的音效及影片，那看到说音效及影片在这边，那这是一个就2种格式都有放，那就让大家看说哦，这2种格式它其实都是可以显示出来的。那只是说第一种格式的话，它可以里面塞好几个 source， 那它是让浏览器判断说它可以支援哪一个来源，这样就不会有就是某些浏览器没办法看你做的网页内容的状况发生。那最后这个就是 video， 那就是影片，那你看到这个影片有在这边。那实际做出来的成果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那这个网页档案我也会上传到云端平台，让大家下载来看看，然后之后也可以自己改改看。
好，那今天的课程内容就到这边结束。那如果有问题的话，再欢迎大家随时可以提出来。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